人死了，他的心也跟着死了。看见川流不息的马路上有一只鸟儿，就这样站在车流中间一动不动，丝毫不畏惧身旁随时可能带走他的车。往他前面一看，发现了一只和他一样的鸟儿已经被车压扁了。他就这样站在无尽的车流中，注视着他刚离开的爱人。有一对妇女看见了，害怕小鸟会被车撞，就把它挪到了路边。结果他一直在啼叫，还流下了泪。他已经心碎了，在哭哎。对，他痛心妻子的离开，心已经碎了，还会害怕过往的车流吗？站在车流里可能是想要殉情。女孩就这样不断安抚他的情绪，仔细一看才发现这是丝光两鸟，丝光两鸟一生只找一个伴侣，在春天选择一个伴侣之后就会守候一生，这种行为被称为终身配偶性，在鸟类中很少见，就连人很多都做不到。还以为殉情只是古老的传说，动物会用行动诠释。